现在非常对，就像刚刚提到，非常的跨领域的，第三位要讲就是 OpenStreetMap 在台湾的经验。好，因为我有改简报，那所以那个我就再重录一次。那大家好，那我是 OpenStreetMap 台湾这边的那个社群成员，我叫陈瑞麟。那我在那个网络上 ID 叫 Superplex。那我平常日常生活是在一家国家级的揽才计划工作的。那其他业余的时间还有就是在台湾危机媒体协会就担任理事长。然后再就是 OpenStreetMap 跟 Wikidata 的一个贡献的样子。那今天要讲的题目是开放政府资料的社群实践，开放街图台湾的经验。那原先这个题目要讲的蛮无聊的，就只是单纯要讲说，哦，我怎么汇入台湾的那个开放政府资料，怎么汇入就是上百万笔，最大的那一笔有上百万笔的地址资料汇到 OpenStreetMap 这边。那原本要讲这个比较无聊的东西，但前阵子有地震，然后有看到有人有发文，就是在谈到十多年前开放政府资料在推行的时候，他的那个一些甘苦谈，主要在就是有一些那抱怨的部分，所以我就是临时会有加一些 slide 这样子进来。好，那是我的一些身份跟 ID 了，这样子。好，今天就是给大家一些概念啦，就可能。在场各位可能不是那么熟悉 OpenStreetMap 是什么，今天就稍微就是简介一下。那它是受到维基百科启发的一个专案，那它是用采用一个共同编辑的方式去编辑产生地理图资资料。那它本身就是因为是国际计划，所以是跨语言的一个资料库。那可以台湾本土的语言来标示，或者是用英文等这些国际语言来标示。那还有。也有相当充分一个 Web 2.0 的特性，就是它本身就可以存一些其他一些资料库的连接进来。OK， 那今天就打一下广告啊，就是台湾这边就是有 OpenStreetMap 台湾跟 Wikidata 台湾这两个社群，其实本身的成员其实重叠性蛮高的。然后在台北就是每个月会有一个礼拜一的晚上办共同的月聚这样子的。那主要可能就是讨论一些编辑的一些。变动啊，或者是制定一些编辑指南等等的，来就帮助整体那些资料的一些成长以及那个资料正确性这样子。那有些比较特殊的时候，可能大概每一季会有一两次时间，就是有一些 QA 工具去防范中共又不爽台湾写台湾这样子这种事情。那这就是另外一期，就是每季大概一次中国的那些参与者就不爽，就是台湾写成台湾这样子。甚至比较夸张，就是写一个就是中国政府计划一个跨台湾海峡大桥。那这当然像不仅是政治上它工程难度，其实短时间可能一百年之内都是蛮难以达成的。 OK， 那这是一个因为这件事情，所以原先就讲的会比较无聊的一些政府资料怎么处理，然后转换成社群可以接受的格式汇进来。原来是要讲这种无聊的题目，那现在就是稍微就是来画当年十多年前 Open Data 的部分，那起因是这个四月三号的花莲地震的部分。那如果各位熟悉 OpenStreetMap 社群的一些那个发展的一些历史的话，其实会知道说 OpenStreetMap 一个强项就是绘制一些灾难地方，比方说哪边哪个第三世界发生地震的话，那可以就透过 OpenStreetMap 的那个救灾防灾的机制，有个叫 HUT Humanity OpenStreetMap Team 的一个机制，去帮这些地方去会是可能是比较地震之后比较新的一些地理图资这样子。那之所以要做这件事情，是因为其实很多这种第三世界国家是他自己本身的国家不足以养起他们自己本土的地理图资公司的，就像 Google 他想买也找不到对象可以买，所以往往就是你如果打开那些地方的一些 Google 地图的话，其实这些国家比较没有那么发展的国家，其实他的那个地理图资是相当的老旧，或者是就是相当不齐全这样子。所以即便是所以救灾单位他还是要在灾难之后去绘制这些地方的地图，所以就用社群共同编辑的方式来做这样子。反正有跨越在全世界各地的一些键盘的图客可以协助，然后只要有释出新的卫星图资，可以照着描，然后为
灾区那部分去绘制地图。那等到就是如果救灾单位过去的话，那可以凭着这 OpenStreetMap 所输出的最新的图资的话，他可以知道大概人口的聚落在哪里，知道说怎么去分配那些救灾物资要怎么进行的。那在花莲地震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刚好就是台湾社群有申请那个他们的共同编辑平台 Hot Testing Manager 的资格的那个权限，所以我就开设就是这三个任务去来那个去绘制台湾这边地震之后的一些那个最新的地图。原先我只是拿来就是如果说学校有邀请演讲的话，可能就是用这个做翻译，然后让大家画画就台湾比较郊区的一个农田啊或是房舍部分，让大家体验一下就是怎么去画地图这样子。那想不到就派上用场了。 OK， 好，那这是一个机制啊，就是说因为其实 OpenStreetMap 的编辑人怕就编辑冲突这样子，所以就是把每个地区划成分成一小格一小格部分，然后大家同一个时间不要去编辑到同一格的话，那可以就可以把那个协作的那个作用发挥到最大，然后让大家就是既可以去贡献在 OpenStreetMap 就是跨海去帮助那些地震灾民去绘制最新的地图，然后也可以避免说自己编辑那些贡献的编辑的时候遇到一些技术上的问题，然后导致就是就出现编辑冲突，然后要调解这样子。那先前我刚刚提到 Humanity OpenStreetMap Team 的话是一个国际一个救灾一个协调机构，然后它是主要背景呢可能就是救灾体系的跟地图图资体系的人。那它先前有在海地地震、海燕台风、海燕尼泊尔大地震、土耳其叙利亚地震的时候发挥蛮大的一些功用，因为这些地方其实就是可能自己本身国家养不起地理图资商的，所以就是往往就是在地震当下的这个图资是相当老旧的，需要靠一些那个动员一些网民来才能把它地图图资更新。那其实台湾的话，其实因为台湾政府其实相当的有很多资源，然后投资相当多的资源在防灾上面，所以其实说哈这个机制其实没有对台湾一些救灾的部分其实有太大的帮助了。那我可能要讲一个比较好，现在还是照简报上面写，就是台湾这边的图课大部分是按照新闻去做编辑，就比较少就是走国际的这哈的体系去绘制地图，绘制那边可能灾民区，然后建筑在哪里，然后等等。当然比方说日本时代那个旧桥被修复来做临时的便桥，那直接就我们就依照我们看到新闻去把原先的新的桥把它删除处理，因为它已经毁损了，然后用找出就是大概猜一猜就是苏花道日本时代苏花道那个临时的那个桥大概在哪里把它绘制出来。那这边还是就是 OK， 今天因为有公开 streaming， 所以还是要讲，就是还是要感谢就是世界各地的一些热心的参与者去帮我绘制花莲的建筑物啊。那他们是这些三个专案，刚简报中三个专案的主要的贡献者。那相对下，台湾的那个贡献真的是相对比较低，因为台湾人兴趣或者可能绘制一些重大建筑、重大的一些建设这样子。好，那这个要提到说，就是我从十年前有安装一个 app 叫 KNY， 然后我自己本身是认识这个 KNY 的那个 app 的那个作者啊 ，Kenny。那就提到说，其实要感谢这时候之所以可以做出那么好的一个地震的防预警的 app， 就可以补充那个国家级警报不足的一个部分的话，就是感谢台湾政府的 Open Data 政策。但其实呢，当年的 Open Data 政策其实没有那么的有被诟病的状况，就是一些情形的。比方说，就是明代可能会常常质疑为什么不开发 app 或为什么要开发 app 这种事情出来，然后导致说，就是因为政府这些包商其实不是那么容易去贴切民众的需求，所以导致其实很容易产生大量的无用的 app 的情形。所以那时候社群成员就有在讨论说，政府应该专心做公共建设部分就好了，就是专心做好那些观测资料的收集，那些比方地震预报或地震的警示的一些系统建制就好了。那至于像一些比较商业服务或一些贴近民众服务化，可能就是类似就是由 KNY Kenny 去做这种预警的 app 去进行这样子。那民间也比较擅长做这种知道民众需求在哪，然后去开发相对应的一些服务。
那当时的话，当时有个单位叫 Open Data 联盟的，就是之前就是稍微讲一些股这样子，可能很多人，我之前看大家的那个年纪，然后有不少外国的参与者在这里，就现在那个后任的环境部长，当时就有一个八卦，是之所以他会被推会长，是因为当时的另外一个竞选的人，就是相当的那个，就是其实政府其实蛮顾忌，因为他是一个大的承包商。这话就把现在这个后任的环境部长推上去当 Open Data 联盟。那台湾的 Open Shima 当时一个代表其实也被找进去当副会长，因为他其实也是那 Link Open Data 一个 Link Data 的一个代表人物，所以可能就是有点学界跟技术上的一些代表，所以被选进 Open Data 联盟那样子。OK， 那干掉、应该说是抱怨或者讲黑话的部分就是讲到这里这样子。OK， 那台湾刚好提到说台湾的那个 Open Data 那个政策的部分，其实应该说防救灾一些资讯其实做得相当不错啊。比方说他们在有个专门的行政法人就 NCDR 在做这件事情，但是有出现一个问题，就是就像任何的人做任何资料集，只要数量到上百万级的话，难免会出现一些一定要写空值或者是忘记把那些位置填上去的状况。所以当时有个也是另外一家公司也有参与 OpenStreetMap 社群的一个 Slayer 的救星科技的那个 Slayer， 他就把这批 NCDR 资料汇进来，结果呢出现这种状况，就是有大量的资料出现在 Noon Island 的部分。如果这边有些地理相关背景就知道 Noon Island 的话，就是那个经纬度是零，然后纬度也是零的那个位置，那它刚好是在那个西大西洋西非那个位置的那个位置，所以说导致说其实这些点位其实应该会出现在台湾，就它那个整个那个编辑的变动，它框到跨越三四个大陆的这种程度了，然后导致就是国际上的 OpenStreetMap 的李长博，一个德国的一个贡献者，就来抱怨说哎，为什么要出现这种情形这样子。那后来就没有办法，因为其实 Slayer 那边可能也没有时间做一些资料清洗的动作，把那些零零资料的那些点位移到正确的部分，那只好就是把它移除掉了。那这边还是要说一句公允的话，就是只要资料量大到一定程度，不论你是一个很厉害的开发者或者政府单位的承办人员，一定都是有一定的一个数字、一定的比例的资料都是会有出错的情形，所以就是我之前不是在苛责啊，但是就表示，对，就是它会有一定程度的一些资讯的错误的情形。那这个就是比较资料错误点位没有那么夸张的部分，但它还是有一些状况了。那这一样是那个避难收容所啊，那其他目标应该在这里啊，北丰国小就是在附近隔壁的那个乡镇市区那个细的区的一个国小。那他汇入的那个避难点位是在这里，跑到这里边去了，所以大家这样差了，可能也快要100公尺、200公尺的情形的。那这是我前一天上礼拜做简报的时候无意中发现的，那就赶快截图的部分了。那其实这种错误可能现在还是会有蛮多的情形的。那可能是因为可能政府在转换资料的那个坐标级的时候，就是一直转换的情形之下，其实都会有些误差在了。OK， 那刚刚就有提到说，就是有个概念啊，就是你如果资料多到几百万的一个层级的话，也会有一定比例的一些错误，这是难免的。那你那个避难收容所的状况的话，还有蛮多空值的情形的。那这种情形的话，就是可能他真的忘了，或者说有大量的营区是作为避难收容所去标示的。大家可能没有办法，就是真的去把它经纬度写上去了，那会呈现空值的状况。那这种情况，我们的检讨部分就是需要多跑几道检验程序来确保资料品质。那如果更好的话，就可能跟政府那些释出资料级的管理单位去反映这个问题了。OK， 那来讲一下，就是原先我这比较讲的无聊部分，就是地址汇入跟处理的部分啊。那这边也要再感谢台中市政府这边了，因为我看到台中市政府那个刚刚资料的那个的承办在这里了，那就再跟大家当面说那个感谢的部分。那其实台中市政府是第一个，就是释出他辖区内的所有的地址的点位的部分，所以在 OpenStreetMap 这边的话，其实很早很早就把这些点位是输入汇入进来。
但跟所有的政府资料比的话，如果要做应用的话，其实还是要就是转换成你所需要一些格式的部分。那 OpenStreetMap 的例子来讲的话，就是你必须把政府里面内部的县市代码转成就是一般我们用文字书写的方式的一个行政区，比方台中市的话，应该要把66转成台中市，那要把6601800这个我忘记是哪个乡镇市区的部分，就是转成就是对应的乡镇台中市下的市辖区的情形。那还有另外的情形的话，就是它的那个巷弄的号码弄，还有就是它的房屋号码或楼层数的部分的话，它的巷弄、它的门牌号码全都是全新的数字，所以这部分的话就是在 OpenStreetMap 之间都要转成半形的数字去处理的。那再来的话，四楼的部分就是一楼、二楼、三楼的这些国字的部分的话，我们这边选择的方式的话，就是把它转成数字去处理掉，然后再把那个楼层的资讯再另外分开成新的栏位。那在政府资料的话，就是它还有那个它巷跟弄是分开不同栏位的，所以我们要把路段巷弄合并在一起，变成一个完整的道路，才会符合 OpenStreetMap 这边那个的资料栏位的一些要求。OK， 那我其实是用没有去写程式啊，就是用一些文字处理的那个软体去把这些资讯，比方说前面提到行政区的代码转成文字的处理方式，然后再把那些全形的数字转成半形的数字。那再来我们可能就是从源头开始，就是各位可能知道说，就是台湾有些地址是属于无路名地址的状况，就它可能是我想要什么例子，这附近假设啊，就是旧庄48号这种格式一个地址，它不是可能旧庄路2段38号这种格式的一个方式。那这部分的话，因为这种无路名地址地名跟路是要，一般我是就在我处理上实务经验的话，就是最好分开两个档案去处理，会比较就是比较不会出错这样子。那刚好提到说合并路巷弄这些道路资讯层，然后再把那个号码、门牌号码还有楼层数，如果楼层数还有再负，就是负1、负2、负3或者之1、之2、之3，这资讯都是再把它分离出来这样子。然后再就是因为为了让人类可读啊，所以我还是有拼凑出完整的一个中文华语的地址出来。那假如说我要去回头检验资料可能出什么问题的话，我可能就看这完整地址的一些格式这样子。那这有个例子是那个，它这个比较奇怪，它同时有路名又有一个那个地名在这边，所以这是我记得在桃园就处于大概100多笔这种状况，就它同时有路名，也有同时有地名的情形。那这要再拉另外档案做特殊处理了。那目前的话，就是全台湾各个地方政府，因为那个地址点位的这些权限在各地方政府。那目前的话，就是这些县市有试出来，6都的话就是缺新北市，其他5都都有试出来。那省辖市的话是新竹市有试出来。那县等级的话，台中县、苗栗县、云林县这些地方有试出来。OK， 那再大家看这边就是全形数字的状况。那这是高雄市，应该7036，这应该是高雄市的资料。那它的号码都是全是用全形的字，全形的数字。那还有另外情形，罕用字。那罕用字的话，大家可能知道说，如果经过资讯系统的处理的话，其实很容易出现豆腐。那这时候还要去回头对政府那个地图去找出它实际上用字是哪一个，然后再把它填上去这样子。那这至少在每一个资料集至少会有几百笔的状况，会这种罕用字全部出现问号的情形。那再来还有这种特殊门牌形式。我忘了这是哪一个县市，它有出现就是竹门巷99-3-31号这种地址的点位，所以这种话就要思考一下，就是要到底要怎么把它对应回就是各个那个 OpenStreetMap 这边的栏位的部分。那因为刚刚我处理到六都台中市我没有处理，就是台南、高雄、
然后台北市，然后新竹市，然后再来就是台中县、苗栗县这些资料的部分。那我就是很快就冲到，就是当两个月期间之内就冲到前编辑量的前十。OK， 那汇入地址资料还有一个好处啊，就是可以很容易辨别出来，就是到底有哪些巷弄、道路的一些资讯，它我的那路名是没有填写上去的。那这是靠那个 OpenStreetMap 第三方那个它的工具程式叫是 GeoFabric 这家德国公司所出的那个 OSM Inspector 的这个网路的网站去可以检核。那红色点表示说它这些地址点位都没有对应到就是道路的部分，那极有可能就是它旁边的道路是没有写上它的路名的。OK， 这是比较有趣的部分啊，就是全台湾最高楼的那个台北101，就在信义路五段七号，就真的有超过101个地址的点位，因为可能每个楼层它会有之一之二的情形，所以它我记得这至少就是有上百的一个101的地址点位，就信义路五段七号一楼到101楼都有这些地址。OK， 那再提到说是其他那个一些政府开放资料，那最近近期的话就是交通部有做个交通运输资料OK 我打错字，应该交通运输资料交换平台的那个以前是 PDX， 那下次叫 TDX 的状况了。那它除了就是收入一些交通比方说公车站它的那个捷运站的一些点位之外，它近期也整合更多交通部的资讯，比方说饭店的一些位置或者是一些比较是属于共通的一些 open data 的资讯，比方说那个县市、乡镇、市区的代码这些的。不过我对这个平台就有点感冒，因为它是用微软的 old data 的格式，所以其实那个我就没有那么熟悉它那个写作语法那样子。那再來就是在网络上也找不太到一些大师作文件。那最近的话，因为本土语言就是有一些复兴计划，那教育部有个本土语言的标示地名计划啦。那虽然说这本身的资料集是地理系做的，就台大地理系来执行的，但是它其实没有加它的经纬度的点位的部分呢。那我们这样会比较辛苦啊，就是需要是用文字栏位对栏位的方式去比对，说它那个对应到 OpenStreetMap 的那个图资是哪一个，然后去把这些台湾客语、台湾的台语的一些那个它那个书写的方式写上去这样子。那第二阶段的话，他们有收入一些当地各县市一些公庙的资讯上去了，收入他们那个当地惯用的客语或者台湾台语的名称。那另外一个就是 OpenStreetMap 台湾，其实跟 Wikidata 台湾社群有大量去做台湾的那个村里的资料的建置啊。如果各位上这两个平台的话，应该可以，我可以百分之百保证，就是这些村里的资料都全部都在 Wikidata 跟 OpenStreetMap 上面。那这张图是用 OpenStreetMap 的那个视觉化工具 Overpass Turbo 去显示全台的那个村里的那个视觉化。那目前的话是有这个截图啊，7749笔的村里，就是台湾村里有快8000笔这样子，那应该是几乎所有的村里，连同就是在南海这边的那个太平岛跟东沙岛。对，台湾政府有编定说它是属于高雄市旗津区的中心里，那这些资讯都有去编写进来。OK， 那接下来讲一些比较是资料，有些踩到坑、踩到地雷这样子。那我在做村里资料汇入的时候，就发现就说，台湾政府有一个就是户籍证系统资讯代码，它原先的主管机关是主计处这边。那在2018年的时候，从主计总处换成户政司来处管理的，结果我那时候做汇入的时候是拿主计总处资料，所以我们就漏了2018年更新的一些村里的，那导致我们就是那时候大概有漏了40-50个台湾市那时候新整辟的村里。那另外一种情形的话，就是各县市会因应就是人口比较多的情形，就或者是人口比较少，就是有些整并移或者是拆分的情形，那在旧资料是没有的，我们必须去对新的户政司这边的资料才会那个去有跟上这部分的。那我们有做一些工具去监控这些那个变动了。那我可能时间快到了，就加速一下。那不然在 Wikidata OpenStreetMap 这部分的话，这个话是做
用一些工具程式做行政区关系网络分析啦。那是先前中有个中国人就好奇拿台湾这边的资料去做一些分析，得到这结果，那发现说，我有出一个 trouble 啊，就是苗栗市应该有大概有三四个里在下面，结果他当时在 OpenStreetMap 的资料是没有把它加进去的。那还有一种情形的话，就是左图部分的话是某一个里，它既出现在它上层的乡镇市区，然后也出现在它隔壁里的底下，所以这个按照台湾的一个行政区划的一个那个分类的话，其实这应该也是错的，应该去修正的。OK， 接下来就要谈论就是台湾的那个村里，不是村里，溪流资料的整理啦。那首先就是不知道各位对这个新闻有没有印象，就是菲律宾有个语言叫素语，那它的那个素语维基百科几乎就快全部的维基百科全部都是一个 bot 去写的。那他到底怎么去写呢？他就去用了很那个大量的一些开放授权的一些资料，其大量新建造行政区、村里或者是一些溪流或一些地名，比方说一些台湾的堤防或者是一些台湾的村里、台湾的溪流，大量用这个资料集去建很多的那个维基百科条目的，还扩充，免得他那个苏语的维基百科不会删除。那这连带影响到说，就是因为当时 Wikidata 在成立的时候，其实有大量汇入维基百科的资料进来，那连带就造成说台湾的社群还没有大量的去关注这个 Wikidata 的时候，就已经有大量台湾的河流溪流资料已经在 Wikidata 上面了。那有一种情形又加剧这个问题，就是台湾政府、中央政府一个列管的一个清册叫台湾的那个河川代码上的溪流，因为就是要发工程才会把它记录上去的，所以就其河川代码的上面的溪流的登载数量是远远的少于各种开放资料集或者是在维基百科可以查到那些溪流的那些数量的，就连那个 NLSC 这个台湾政府的测绘单位的那个收录溪流，其实应该都是比河川代码是比较多了。那这种就产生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是否要花时间去就是为了我们还没有取得的这些项目去建立那些 Wikidata 的一些项目等等的。因为如果我们承诺这一点的话，其实就意味着我们不能简单汇入政府资料就能解决问题了。我们还要当然花自己时间去那个新增加在这些资料集上不存在的东西，还不存在的东西。OK， 那我快讲完。那这是曾经有处理或是讨论要处理的一些台湾政府开放资料，有全台湾 AED， 有全台湾的 ETC 高速公路那个收费的门柱，中华邮政的爱永乡服务的那些那个机器的位置，那待处理有台电的变电箱、路灯以及电线杆，那这些都是有在讨论要处理，但还没有汇进来的。OK， 那我就以地震做收尾了，就是其实台湾的那些社群就因应地震状况，其实有把目前短期之内没有办法开放的泰鲁阁国家公园所管辖的一些步道都标示为那个关闭的情形了。那目前的话，就是在泰鲁阁国家公园的最新资讯、开放资讯的那个部分，其实都有列了，但是可能它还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比方说类似 API 或者是什么的，可以更方便截取一个方式啊。那这边就最后就要讲说，也许就是期待有一天能修复再开放了，就是希望地震的影响能就是渐渐恢复了。OK， 那我这边讲到这里。那对，刚刚开头忘了讲，就是有 Slido， 那各位就可以扫一下去发文这样子。那谢谢大家。